Hello，大家好，跟大家介绍一下现代这一款它的原厂雨刷胶条怎么更换。我们先把雨刷中间这个按钮拆下来，然后会看到它的边盖是像这样，然后呢，我们直接把这个边盖稍微往旁边搬一点，它盖子就可以拿起来。然后它盖子是长这样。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胶条抽出来，然后再把胶条从上面这一层传过去，盖子这个滑槽这样扣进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前雨刷2支，还有后雨刷更换方式都是一样的。OK， 谢谢。